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钱子。先介绍这一个小时的来宾，首先是国际政治专家赖岳谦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以及时事评论员朱学恒，各位大家好，还有我们的前熊三飞弹总工程师张成，钱子好，大家好。好，观众朋友，我们赶快来关心啊，是不是高端已经解套了呢？这一切又是为了什么？能不能够说服你哦？我们先来看看呢，国际旅展啊，这个是我们现在整个疫情的状况，台湾要恢复正轨了吗？蔡总统今天跑去哦，这个所谓的国际旅展的开幕式，他说哇，解封了啊，我们大家哦很辛苦哦，观光产业啊，这个对政策的体谅跟配合啊，你们过去呢都很体谅，所以我们之后要用品质跟服务擦亮台湾的品牌，这一步步的解封，当然选举又接近了，对执政党当然是有利的。另外一招那更加的明显了，高端沿用 EUA 这件事情啊，我们前两天还在说哇，是不是有可能要选后哦，这个 EUA 要不要沿用这件事情哦，所谓紧急授权哦，才有一个结果。昨天天哪，迅雷不及掩耳，哎，新闻出来了，高端哦，这个沿用的事件通过了，而且14位专家，不具名的专家背书说高端好棒棒哦，它的效果打败莫德纳，打败 BNT， 跟这两个 mRNA 的疫苗相近啊，保护效益很好，获准延续紧急授权，可以继续用。可是就这么巧，台北市长候选人的辩论会明天由我们 TVBS 跟三立一起举办的，明天下午2点大家要看。怎么就在台北市市长辩论会之前这么快出炉了，突然出炉了，哪14个专家不知道哦？我们也问了指挥中心，指挥中心说不是我们不愿意公布，而是专家说他们想要匿名哦，他们不想让别人知道他们是谁。这可以说服你吗？我们来想一想，能说服你吗？数据在哪里？到底是谁说这个可以这个延续的哦？那另外呢，我们也可以看到呢，先是公布价钱，然后呢说是国际级的疫苗，造福全人类，是不是就是为了陈时中，为了阿丁一个人呢？苏贞昌院长哦，告诉我们说，你们不要再口水了，这是科学的事情，不要用政治口水了，因为14位专家全部都同意，具有保护力啊，是14-0哦，压倒性的胜利哦。不是说我们怀疑台湾人的能力不强，而是你要用证据来说服我。像这样阿 Q 的精神在政坛在绿营呢到处都是。先说大阪世博2025要在日本的大阪举行了， again 又来了，我们台湾，我们中华民国不是这个会员国，所以我们不能去。我们如果去了，也只能用企业的名义，而且这一次要砸21亿哦。好，当然，日本跟我们的关系这么好，我们就会想啊，民间的声音就是说，能不能够日本能够开一扇小窗，让台湾啊，不要说台湾管了啦，就是用台湾的文字图样啊这些，他说都不行，打妹都不行。好，那苏贞昌说很多事情不可能一步到位嘛，都是中国的打压，都是阿共的错，所以也不要再这个有其他的说法了，就是中国的打压哦。那网络上有人就说，这是我们拿了20亿给日本，然后日本去接受中国打压吗？这逻辑我们也不懂哦。所以呢，观众朋友，有很多的事情啊，大家看是不是太阿 Q 了？政府告诉你，你就信吗？像是德国总理肖兹此刻正在中国参访哦，那当然他带了一坨拉古的企业过去，可是呢，访中前夕，肖兹他撰文投稿在德国的媒体，那想当然是用德文写的哦。那我们透过翻译大概知道一些重点哦。那我们的标题是说，德国关注台海，奉行一中政策。肖兹他很关注台海局势，另外他说我奉行一中政策，就是中国的这个 One China Policy。那我们的理解可能没有错，可是呢，谢志伟哦，因为他是驻德大使嘛，他精通德文，他说你们错了，这件事情要怎么解释？肖兹的投书要怎么解释？他在访中前夕必谈台海和平，所以呢，这是前所未有的进步，这是绝无仅有的。谢志伟翻译肖兹的专文中说，这个台湾的这个部分是
该处就是我们台湾，该处这个地点现状只能以和平的方式，而且系双方都同意的前提下才能改变。所以谢志伟的解释是说，这是我们的大胜利吗？其实我听不太懂哦。强调这句话是历届德国总理的笔下或口中第一次出现，非常值得一记。等一下要请这个留法留欧的老师来帮我们解释一下，是不是就说这个肖兹是支持台湾的意思哦？等一下来解释。那另外我们来看看所谓的抗中保台牌，在这一次的选举到底能不能够奏效，能不能够发酵？我们看到六都的民进党的候选人都签了哦，这个不投降承诺书哦，这个看到了，包括这几个人哦，黄伟哲啦、陈其迈啦、蔡其昌啦、林佳龙都签了。可是网络上就有人说，你签这个没用啊，脱裤子什么哈，没用啊哦，你应该要签战争如果发生，现在如果发生，你就要立刻上战场。这些人都中年人，应该还能打吧？你就给我立刻上战场，这个比较有用嘛？哦，吴钊燮哦，他不断接受外媒的访问，他说台湾站在防止威权扩张的前线，面对来自恶意邻居日益增长的恐吓，感觉芒果干都还在卖。而我们的副总统此刻正在帛琉，昨天他跟媒体来自台湾的媒体查叙，他说了。台独指台湾不属于中国一部分，我会承袭蔡英文两岸路线。某种程度，他提早预告了他要选2024哦，操作抗中保台，是不是也为今年的选举要添柴火呢？我们看到联合报的评论，他的黑白集就讲了，这个政府很奇怪，他不跟你谈和平，从来不讲和平，可是他一直不断的强调战争。可是战争是一件什么事情？战争。是如果发生了以万民为刍狗哦，那这个是去谬这个去掉这个台独的圣战吗？哦，你去强调这是台独的圣战，可是你都不讲和平，有哪一个政府从头到尾都不跟民众讲和平，而且不断的强调我们要打赢这场圣战，我们要打赢这场圣战，这不是很荒谬，这不是很吊诡吗？我们先来问这个朱雪恒，朱雪恒。你怎么看呢？从这个阿丁的高端 EUA， 我觉得这件事情真的很奇妙。第一个啊，我想卫福部要公布一下高端疫苗现在还剩几剂，因为这个时间点连我们买的 BNT 跟 Moderna 都要过期了，高端还剩多少剂可以打？你在这个时间点通过 EUA 是为了多少剂的高端通过？第二个，我觉得讲得很直接啊。疫情不急，选情急，因为现在对高端而言已经完全没有 EUA 通过的必要性了。全世界除了台湾之外没有人买，而且台湾也没有要再买。那请问你现在通过 EUA 是给谁看？唯一很急的一件事情只有陈时中要辩论了。那除此之外根本没有急的事情。而且我第二个要讲，民主跟科学是两件截然不同的事情。民主是投票，票多的人在选举里面会获胜，但科学不是这样子啊。科学是你必须要有数据证明了之后才能得到结果。结果我们这有14个是怎么样元老院，是不是14个人在匿名的状况，会议不公开的状况下匿名投票，最后得到了一个匿名的结果，叫做高端符合标准。请问一下，以后我们刚刚讲工程师会说我的飞弹经过14个人投票之后赞可以作战了，然后他就可以作战了吗？当然不是啊，请给我们数据，请给我们逻辑。而且最重要的是，各位，如果14个人全部一致鼓掌通过的话，那有什么好匿名的呢？以前的匿名是为了保护那些意见不同的人，现在14个人意见都一样，哎，那怎么不敢告诉我们？这是一个国家生计战略武器的决议，14个人告诉我是谁嘛？因为什么样立场？而且更重要的是，能不能请这14个人呢？你们的投票决定那么伟大，帮我们去说服日本呢？帮我们去说服美国，帮我们去说服欧洲，说因为我14个人投票决定了，所以高端是有保护力的。哎，各位，高端已经全部都要销毁了，因为期限到了。你现在用投票的方式决定，各位有没有看过以前
黑金里面那个我小时候的电影、啊、有一个人叫周朝先，话说完了谁反对谁赞成，大家都赞成啦、啊、因为不然一脚就把你踢到门外去了。我觉得这真是台湾科学跟生技业之耻，你的东西竟然经不起检验，没有办法用科学证据证明，你就告诉大家嘛，你就告诉大家说这个数据怎么样，苏贞昌还好意思讲这是科学，这不科学啊，科学是投票吗？投票不能决定，只有大法官释宪，只有平常的选举要靠投票决定，科不科学，有没有防护力，大家报告一看就知道了。那报告选美，选美也可以投票。选美甚至有的时候是看谁钱给的多啦。那这个事情我最后要讲的是，这是要打进人民身体里的东西。有30万人全部3剂都打高端的时候，你要他们怎么出国？你要他们怎么面对全世界其他国家的质疑？不是说台湾有14个匿名的人在匿名的环境里面匿名的投了票之后就可以说他有影响力、他有防护力，我觉得这真是科学的倒退，实在太糟糕。最后补充一下，这个谢志伟的逻辑我一向看不懂。那谢志伟翻译哦，我引述，我不管他德文怎么样，我引述他翻译的中文，该处现状只能以和平方式而且系双方都同意的前提下才能改变。谢志伟有没有看懂你自己的中文？这个意思是你要宣布独立，中国不同意就不能独立哦。你有没有知道？你说这是这个非常值得一记，这是台独的大挫败啊！竟然德国总理特别投书说，你没有经过中国的同意，你不准台独。哎，真的耶！各位独派都得同意啊，各位独派，你有没有看过习近平不同意你不能台独？谢志伟是不是中文逻辑有什么问题？他觉得哇，非常值得一记，去跟你们家台派讲啊，去跟你们家独派讲，德国总理斩钉截铁的说清楚了，没有对岸中国的同意，没有习近平同意，不能独立，这是很大的一个挫败哎，怎么独派会觉得好开心？志伟兄，你是不是搞错自己的立场了？难道你也是亲中分子吗？不小心露出了他的清楚，否则怎么会人家不准你改变现况？你觉得哇，第一次出现非常值得一记，我觉得大家敌我意识要分清楚啊。谢志伟讲这个话可能比我们平常讲话还要严重，是这个真的蛮严重的哦，赖老师。如果按照学恒这样推的话，谢志伟就是外省人卧底在这个民进党内的，卧底在这个独派里面的，最终他把他的真面目表现出来了，主张两岸要统一，但是只能用和平的方法统一，要不就是坚决的反对台独，因为如果你要推台独，一定要14亿的大陆的民众都同意才行啊，这个已经把他的底牌泄出来了，如果是如此的话。但是我先回过头来讲高端啊，您刚谈到的选美啊，选美不是科学，绝对不是科学，但是高端这是科学，那科学就应该要透明吗？透明有这么难吗？可是民进党明明嘴巴不是很主张一切都要清廉、要透明、要公开吗？怎么在这个时候就开始搞黑箱呢？哎，请问一下，数据为什么不能公开给全世界医学杂志、我们台湾的医学杂志、我们的所有的地方来媒体来报道？为什么数据不能公开？这第一个。第二个，为什么这些评审委员名字不能公开？第三个，在评审的期间里面，你根据什么数据，根据什么科学理论，你是支持还是反对？为什么不能公开？美国所有的疫苗他们在审核的时候，那都是全程录影，而且全程公开的，因为那是所有的医界里面都在盯着看的，盯着你这些委员，你是根据什么理论，根据什么学说，你对于什么数据，你有什么判读，你有什么解释，你要说清楚讲明白，最后你再投票的，你是支持还是反对，还是有条件的支持，有条件的反对，你都要讲清楚讲明白的，怎么怕羞于见人啊？那这些委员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勾当吗？我觉得这个很严重的事情啊，委员你有什么见不得人的？第二个，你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在大家都看得到的情形下去论证你所看到的资料？你可以怀疑这个资料吗？
你也可以根据这个资料，你根据你的学历，你根据你受到的专业训练，你说这个数据是代表什么意思，是有问题的，我觉得会有副作用或是会有什么，所以我认为不应该让它通过或是应该让它通过，这个是完全没有什么为难的地方嘛，也没有，你也不用做人情，你是要对于我们2300万的民众的身体健康负责，你不是为少数的这些生计的业者负责，你也不是为政党负责，你是为我们负责，不然你读书干什么，你学科学干什么，你科学，你学科学到最后是为政治服务，为少数的企业家服务，坦白说如果是如此，我以你为可耻，我们都是读书人，但是我读书人我就瞧不起这个读书人，不然的话你没有什么理由你要隐蔽你的名字嘛，你没有什么理由你不能公开的跟大家论述你为什么支持，你为什么反对，你根据什么来，我觉得这一点要讲清楚。谢志伟留德的派驻在德国，我觉得有一个很大的一个简单的问题要讲，这个总理他讲得很明白，他亲身经历过分裂国家的痛苦，所以他知道分裂国家是痛苦的，最终德国是统一的，可他希望的是两岸之间的问题是用和平的方法来解决，也就是最终还是要朝向统一的方式，朝这个路走的时候要用和平的方法来解决，不要用武力的方法，因为武力是会制造悲剧，用和平的方法来去解决，就像德国一样，最终是用和平的方法来解决，这个是多好的一件事情啊！所以我觉得谢志伟还看不懂，你还留德的，你也应该知道德国的历史，你也应该知道德国的分裂跟统一的历史，我觉得这一点要自己讲清楚。最后一点我再用一分钟时间讲，我觉得这些人签署这些人是没有意义的啦，不投降承诺书没有意义的，还没打上嘛，打了以后你的承诺书也不值一文钱，坦白说我觉得你现在要做的一件事应该从蔡英文跟所有的民进党的这一些从政人士，党职的所有啊具有权力的人，我觉得你们应该做一件事，你们既然那么喜欢打仗，那你应该要为打仗做一些诚意出来，就是你们那么主张战争不主张和平，那我建议你们把你们的财产捐出2/3，你留下1/3够你们可以过简单的小康的生活，其他的全部都捐出来，捐出来成立一个基金，这个基金由全民来共管，然后由这个基金来去买需要的武器装备，不要再用人民的纳税钱，对，不要用人民的纳税钱用来我们的社会福利，其他的我们所需要的军购跟养军队的钱由这些主张打仗的台独人，你们把你们的财产捐出来1/3，这也是一个建议哦，参考一下来。这个讲高端哈，我觉得在左边两位啊，学恒是一半的学理工的，啊，因为他从学理工出身的嘛哈，但是后来发展无可限量，后来变成一个资源回收的。那赖老师基本上不是理工出身，那我是纯理工出身的，所以我们读理工的人通常看事情的时候很在乎规矩。那我们回想一下高端当初的 EUV 所谓紧急授权怎么来的？那个时候是依照药事法48-21条里面说因应紧急公共卫生情之需要所以给的。好，就算我同意这件事情，但是那时候 EU 给的时候，紧急授权给的时候有一个条文就说哈，在一年后要检送国内外执行疫苗保护效益报告。刚刚讲的十几位匿名的人事实上在做这件事情，就检验这个它效益报告。好，那检验效益报告在我们想象中，所谓科学的想象中就是要做测试嘛，找样本做测试，结果他用的数据是什么呢？是百万人次的高端注射者，他们的反应是什么？有没有确诊？有没有染疫？对，用这个来看，有没有死亡的？对，用这个来看，这个完全对我来讲完全不合乎所谓的效益报告，因为他这样不等于做第三期，绝对是没有做第三期。好，那我们现在回到法律面来讲好了。当初讲说他是用因为因应公共紧急卫生需要发的，那还有另外一个条件很重要，是国内无适当的药物或替代疗法可以解决的。现在两件都不成立了。现在因为疫情不应该讲病毒已经改变 ，BA.4、BA.5 已经出来了。那高端不对这个设计的，不是对这个设计。然后现在也不是所谓的紧急状，现在疫情没那么紧急了，所以其实它已经合乎哈废止紧急授权的条件。好，什么叫废止紧急授权条件？是依法呢，就是
这个有替代疗法存在，那我们现在是不是有三大疫苗在那边？是有替代医疗存在，所以这个时候其实我不知道这十四位是怎么去认定的，但是我们从法来看，它完全没有道理，是完全没有道理。刚刚实际上有一句话也是苏贞昌讲的，我觉得这句话那个所有的那个在野党的一定要记住，不管哪个在野党，他说很多事情不可能一步到位，因为中国打压好。以后啊，不管谁是执政党。请问，请民进党不要再用这句话来责怪那个时候执政党的讲的话，因为不可能一步到位，因为中国打压。好，你可以这样子用，别人也可以这样子用。